这称为我名下的子民，若是自卑祷告寻求我的面，转离他们的恶行，我必从天上垂听，赦免他们的罪，医治他们的地。历代志下7:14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为着这块土地祷告，我所爱的国家正面临许多挑战，但是我相信你至始至终是我的神，也是我们国家的神。我祷告，求你兴起教会和基督徒，在每个城市设立祷告祭坛，寻求你的面，悔改与祷告。主啊，你是信实且有无尽慈爱的神，求你除去百姓不信的硬心，从我开始转离恶行寻求你。我相信属天的平安将会临到这块土地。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